下雨之后，空气变得格外的清新了，让人也有一种精神的感觉。今天下了一天的雨了，烤点辣椒吃吧，暖和。这是约1磅的日本小青椒，洗干净。今天这个菜非常简单，有点像虎皮尖椒，但是比虎皮尖椒还容易做。烤盘里事先铺好烘焙纸，把小青椒平铺上去，不要重叠。均匀地撒上海盐，还有黑胡椒粉。然后慷慨地淋上橄榄油，多淋一点，烤出来才香。烤箱预热到350华氏度，177摄氏度，烤15分钟左右。小青椒烤好了，油亮油亮的，还有一点点泛黄。吃起来软绵入味儿，一点也不辣，挺好吃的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